大家，现在是下午3点52分，我们要来去露营。但是呢，因为我们早上去了我们的运动会，所以呢，等一下打完仗应该我才6点30分，6点30分我们才有可能打完的。天哪！好吧，等等见。嗨，大家！果然不出我所料，我们打完仗已经现在几点？没有，现在应该已经7点。我看看啊，6点41分。我们现在等一下才开始准备晚餐。今天实在是太晚了，所以我们就不打算搭天幕了，我们就变成这样，反正就很简单。然后呢，今天我们准备要来焚火了。我还去买了5公斤的木材，结果我觉得天气没有很冷哎。我们来看一下隔壁，请问你们状况如何呢？接近99，接近99，我才70。我们完成是500%，接近09。你们是500%是不是？上次跟人家收购了一个那个蛋卷，哎呦，江江，对，我回来了。那我现在先来组装这个好了。我们今天打算煮烧酒鸡，全酒的烧酒鸡，然后再加面线，应该会再煮个3杯杏鲍菇。方硕腾来帮忙剥红葱头，把外面的皮剥掉。哎，帮忙做手工艺啊！有。我切前面，然后你帮我把最外层那个皮剥掉，这样就好了。啊，我已经开始想哭了，就像这样子油油亮亮的这样子。慢慢走，慢慢走啦。哦，快滚了，快滚了！准备来煮烧酒鸡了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鸡肉有多多的。这个是。等一下要煮3杯杏鲍菇，然后因为李小姐她说她想要加贡丸，所以等一下3杯杏鲍菇里面就会加贡丸。然后等一下这个要自己炸红葱头，然后再煮面线。高丽菜在那，等一下就会丢到烧酒鸡，现在等它先滚，我们的汤就完成啦。忘记跟大家说，就是冬天在那个露营地，然后煮烧酒鸡是我的梦想。因为黄先生平常不太爱酒味太重的料理，所以我今天趁着我朋友们一起，然后我就煮了我一直很想煮的汤。哇，赞赞，好香哦！等一下，等再滚一点枸杞再丢下去。好冷哦！现在炸红葱头，红葱头下。等一下要拌面线吃，丢下来。我要来烧了哦。来，它好点吗？好点，它有给木屑，然后就是可以比较好。用打火机就可以了。对啊。好方便。对。我以为要用什么，例如说那个火种。哎，我觉得温暖很多哎。是啊。嗯。你刚刚是看着火发呆吗？没有。辛苦阿北了。好了吗？阿北是不是很无奈？阿北想喝个啤酒。好，我来去为你服务好了。来，借我去拿就好。跟刚刚这是一样的哎，你看，只是绿色的，有没有？阿北有没有很厉害？又抽到一样的了。我们的一样的。一样的呢，我们怎么那么厉害？抽到一样的。再一下下1-2分钟就差不多。对。
好了，终于可以吃饭了。等一下，我觉得这个看起来颜色有点不均匀，但是实在是太难搅。然后3杯李小林炒的芹菜中卷，终于可以吃晚餐了，我的妈呀！吃晚餐。现在是吃宵夜还是吃晚餐？然后这个麻油鸡再重新滚一下。那不是烧酒鸡。哦，烧酒鸡再重新滚一下。你都已经语无伦次了。对，冷到语无伦次。我不要吃意大利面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要吃一个。但是樱花班今天表现很棒哎。可是我们以前是亲情班。亲情班。亲情班，就是干妈很怕亲情。为什么？因为圈起来眼睛很大啊，身体又很长，像长眼。喜欢亲情，我爱它。你爱亲情啊？因为它很小。它很小，可是那你喜欢苍蝇吗？我不喜欢。苍蝇也很小啊。苍蝇，可是苍蝇会叮我吗？苍蝇不会叮你，为什么？会叮你的是蚊子，蚊子会吸血，然后苍蝇也是眼睛大大的，可是苍蝇会飞来飞去，它不会叮你，它只会停在你身上。可是我害怕。是家无啦。还要丢一些高丽菜下去煮吗？对。那我再丢一些米酒下去煮好吗？多一些米酒。对啊。你丢的。你老公已经不喝了。那他现在也不喝啊。那把高丽菜捞一捞。哎，我觉得可以再把剩下米酒加下去。可以。黄俊汉。对啊。但是叫你拿米酒。我冷到不想移动，你知道吗？我鼻都跑出来哎。我想说加就加，怎么问我要不要加呢？因为这样有火是不是？不要问了。看着这个，真的蛮疗愈的。我们现在很晚了，要来喝茶。那个小小茶具组超可爱。你说这个茶具吗？挺可爱的，好小哦。来，请问一下，我们今天喝的是什么茶呢？冷茗茶。哈？天冷茗茶。哦，天冷茗茶。春茶。哦，春茶，好的。来吧。这个小姐直接采关。啊，别喝太慢。早安，大家。我们今天早上呢，就是随便吃，然后去买了就是营本部的咖啡，再加上就是听说很有名的粤式面包。等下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真的很有名哎，我看到蛮多人都推荐他们，然后老板热情推荐，我就想说好，那买来吃吃看。它是肉冻吗？我觉得味道还 OK， 但是就是我不知道它是肉泥还是怎么样，就是它有抹了一个这个，就是算清爽。对，你不吃香菜吗？不是啊。哦，香菜我可以接受，就是有点画龙点睛，但是。它的肉哦，但是它有一块好像牛肉的吧，我就咬到筋，吃起来口感不错。你试试看啊，你不吃就给黄俊爱吃。我可能咬没有红萝卜的地方。它这个是肉啦，但它有红萝卜没错。你喝了吗？喝了，就。70。如果在观光景点买到是会生气的，但是就是。它就是对，就算了，因为就是我可以不用冲咖啡。是吧？慢慢走，慢慢走。
去吧。帮我用。好，有退冰了吗？哦，好像还可以。好，去吧。等一下来准备午餐。今天的大厨李小姐，看一下汤现在。其实我觉得汤的颜色看起来还不错，就是看起来是高汤样。我们今天煮鱼板汤，然后炒杂菜跟一个辣炒猪肉。现在已经1点，还没开始煮。我们今天要吃什么时候？天哪！我们吃3点。Oh my god！ 看起来还是有模有样，好香哦！芝麻油的味道，韩国香油就是有一种魔力。对，真的，我觉得加了什么就都很好吃。好吧，我有食欲了。这位李大厨很喜欢站着炒东西，那你根本不需要椅子啊！我每次就算坐椅子，我到最后还是那个啊，还是就是又站起来了，就站起来的感觉不一样。看起来不错哎，我们再加一点芝麻油好吗？好啊，好香哦！最喜欢吃炒杂菜了。真的，炒杂菜真的很好吃。对，你要不要吃一口看看？好，我吃吃看。你踹看看。原本刚刚没有很饿，但是看到韩式料理又会不自觉的饿了，期待。对，我觉得韩式料理就是因为它很重口，对啊，很下饭，也很下酒。只是我们那个这次特别的是没有丢葱翻下去煮，丢了菠菜。对，我后来又想到，奇怪，我们没加葱哎。对，没有买啊。对啊，傻眼。应该差不多了啦，那个菠菜软了就好了。我要撒芝麻了。好的，请撒。好 ，OK，good， 完成。笑死！简简单单的杂菜、大炒猪肉跟鱼板汤。好了，我们可以吃午餐了。阿贝回来了。啊！拖鞋掉了，我要叫你去拖鞋。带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是饮水机，然后跟卫浴、冰箱，这边都是，里面蛮干净的，算干净，热水也蛮热的。就是都蛮干净，然后还有附那个沐浴乳跟洗发精。旁边是厕所，这边是厕所。厕所的部分我觉得就普普通通。他们去哪里？不知道啊，他那个我希望带他去走走。哦，你有去走这边的吗？哪里？就是这个营区啊，你有去逛？没有哎，那边还没走过。我觉得其实这个营区的造景这样还算是蛮华丽的吧。我觉得它不错的地方就是它一格一格，就是有自己独立的空间。可是虽然是独立的一格一格，但是我觉得如果满起来像昨天一样，还是很吵。对。这是池塘哎。对啊。这上面好多已经长满了那个草了。对啊。哦，这个不知道是莱呀还是什么，又不太像。是柚子吗？不知道。西柚、红柚会不会？它的皮像柚子的。可是硬的哦，它是硬的，差不多。哦，这边有一区。哎，你刚刚说最大的是，你觉得是这边还是哪个？后面。哦，最后面那边最大一个区。好棒哦！我觉得我会喜欢这一区哎。就是我觉得反而它比较独立。对。这个啊，我刚刚说的就这个。这个。对。优点就是每一项的独立，每一区的独立。就是我觉得那个
厕所有点味道，我不是不要跳哦，很可以。那个洗澡的我觉得蛮干净的，但是它厕所的地方我觉得有时候有一个味道。对，然后它整理的那个没有很频繁，对，所以整体来说是还 OK 啦，对，整体而言还 OK。里面有餐厅，哦，对，哦，因为我记得它这个好像本身就是餐厅可以吃饭。今天晚上会冷哦。昨天就好冷了。昨天就蛮冷。对啊，有那条路啊。它这里感觉这样很大哎。对啊，它如果这一整个营区都是它的，这边很大，蛮大的啊。莲花路，莲花路，感觉这边蚊子比较多。对啊，对。房子，房子又是哎，房子。旁边那边好像可以看看峡谷还是什么？峡谷，那叫峡谷吗？就是哪里有峡谷？看起来像峡谷啊。旁边对那一面对我来说就是峡谷。对，因为有山壁。对，我想称它为峡谷。好多哦，你看有很多颜色，红色的有没有？还有黄色的。太多了吧？对啊，哦，那只好漂亮。优雅，像公主。公主都走很慢啊，对不对？公主都 slow motion 的。对啊，爸爸，